欢迎来到前程学习站数学思乐宾这个单元。我们为各位带来的是巧分割的第3题。那首先我们看这亮灯区呢，1号灯到7号灯都亮着，代表我们欢迎小学1年级到国中1年级的同学一起来思考这个问题。那我们看看题目告诉我们什么。他说呢，这个沈老师呢，在前面2题我们在分割蛋糕，还有一个梯形的巧克力。那看大家研究如何巧妙分割呢？又打算出难题来考考大家。那总共有几个方法能够把一个正方形沿着虚线平分成形状、大小都相同的4个部分？如果不必沿着虚线，又可以画出哪些？多画出哪些图案？好，那可以把它顺利平分。我们想看看，画看看，会很好。那老师还可以跟各位预告，如果不用沿着虚线呢，它的方法是无限多种。那这边老师简单为各位做一些示范的介绍。好，首先如果是沿着虚线的话，来各位同学看我们可以透过简单的3条横线，这样子就4个一模一样的部分了。那如果把它旋转成直的，也是一个图形，但是呢，我们把这种相同的看成一种就好。甚至呢，有一些不用旋转，不是靠旋转相同，而它每一个小部分都相同，我们也算。好，再举例，这样子4个小正方形也达成了，对不对？那如果要复杂一点的话，你看我们这样 L 型的，左边一个，右边一个。那这边再画一次的话，右边一个，左边一个。那这种也是一种分割法，或者是要比较复杂的，各位同学看，这边1号同学拿这边，然后呢，2号同学呢拿第2块，3号同学拿第3块，都是 T 字形的，以及4号同学拿第4块，有没有？很顺利的，我们就把它分割成4个一模一样的部分。好，那如果不用沿着虚线的话，那就有趣了。你看，老师这边为各位做示范。那把握一个原则，只要把它通过中心点的话，我们就有无限多种画法。例如像这边，你看这样子一种，我这样连到右上角的第1格。连到左边的第1格，连到下面右边这样各1格的话，通过中心点4个就平分了。又比方说像这里，它其实是这个正方形的变形来，老师帮大家把正方形重新呼叫出来。那这时候你看，我们这边是一个1/4圆，然后去加上什么？这里多出的部分我们送给别人，我们从这边拿一个。那这里也是一个1/4圆，然后呢，这个拿别人割掉1/4圆之后多出来的部分，那跟这2块是相同的。那延续着这样的想法呢，我们可以画出很多。当然，你说不通过中心点有没有？还有不通过中心点的话，我们也可以这样子来，你看这条平分线先画上去，然后呢，这样子分，也是对不对？那你如果要通过中心点，你看我们把这个线稍微倾斜一点，我们从这个第1格半的地方连到这个1格半的地方，然后这边也是从1格半的地方连到这边1格半的地方，那么呢，你4个就又都相同了。那或者是呢，我们从中心点出发。从中心点出发的话，你看往上走，往左转，右上角。那接下来这条线也是一样，出发，左转，它的右上角，这样子转过来它的右上角。那再来这边也是一样，出发，左转，然后它的右上角，以及最后出发，左转，它的右上角。我们只要从4个方向都是走相同的规律的话，也可以达成。因此呢，如果不沿着虚线走，它的方法是无限多种的。
那这个题目呢，它是一个开放题，欢迎各位同学呢持续的再思考看看。好，那如果画出其他有趣的图形呢，也可以提出来跟同学、跟老师做讨论跟分享。以上是为各位同学所做的解说，谢谢各位。